我这里。哦，是谁？好，我抓到了一个，你叫我叫个萌。你问一下，喵喵喵什么颜色？这什么颜色？这什么颜色？这什么颜色？橙子啊，橙子，橙子，橙子是吧？橙子啊，橙子，对呀、啊，拿回去吧，超人。那这个坛子呢是酸豆角，这个坛子这边买的就是做酸肉的。嗯，我来帮你拍好不好？哎呀，怎么怎么？如果成功的话，我再给大家发视频怎么做的啊？万一是臭味怎么办？哪个臭味能走呢？看，这里面是五花肉，然后再加上糯米粉，干干的。哎呀，粉，夸张的肉。我拿筷子来啊，来。这种五花肉呢，是已经煎熟了。我只听过，前就有个人说他不懂，他拿个生肉直接这样腌，腌出了臭了。看，这是腌熟的。那这样子坛子腌了之后呢，它就有个特殊的那种香味和一点点那个那种酸味，特别好吃。老公，我强烈看你丈母娘真的很小气。妈妈，别动，别动，我来夹。我要粉，我要吃肉，我要吃肉，这样可以。我要吃肉，我要吃肉。你女婿要喝酒的，杨哎。范总，他哥哥了，我再来一个，再来一小份。再来见一张嘛。哎呀，碰上了呀。哦，会碰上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。好抠啊，特别抠门嘛，是吗？我再吃两个。对，下次再买个大盘子。对，再买个大盘子。第一次见这样子，它是什么味？香呢还是香？香是吧？看着香。老爷说像酸奶，这叫酸奶肉，糯米粉。薄点啊，薄一点筋。而且为了这块五花肉哦，你哥特别等了三个早上，每天早上去看不好，一定要肥，刚好是最肥的那种五层的五花肉才就是肥肉相间的，对，最好的五花肉。嗯，这是我们自家种的黄瓜，再炒个黄瓜，不然那个咱会腻的。哎呦，有变样了吗？不，更多。哎，怎么老更多？马来西亚。嗯。虾怎么做？白头还是？都可以，都可以。你问弟啊，虾你要白头还是红烧？都可以啊。来，哪个说？做白头还是红烧？随便。啊，最怕随便的。那个小家伙喜欢吃白粥还是红烧？他最喜欢吃虾。那你买虾干嘛呀？他最喜欢吃虾。啊，不吃虾。那我们就白粥，然后眯着在那。白粥吧，因为没有葱。哦。没有葱就那个。好了。白粥。你一看，你这是开心什么呀？他这里好开心啊！我有那个紫苏，这样。紫苏啊？嗯，没有。紫苏没有鱼啊？没有哦，我后面有紫苏。现在就吃个那个酸肉，再翻另外一面啊、哦，就两边煎成这样就可以了。啊，还煎黄，哦，煎黄。哎呀，你的妈！就娘的嘛！可以吗？
谁敢吃？我相信两广人现在都不敢吃，因为一黑刚上来还挑不能吃，放两米。那你会是越吃越香，对吧？就像那种一直油炸那种东西，对，会觉得越吃越香。谢谢吧，你们来。放点。大锅煎软点，真的，不能硬的。必须的。怕冒痘痘。没有肉呢，我这肉在哪儿啊？啊，这里头。肉。你把老豆角试试。我觉得不咸，刚好啊。搞定呢，就本地的肉末茄子可以开吃了。啊，要吃饭了，他睡着了。发现咱们。那弟爆菜来了。这点风吗？走耳朵。弟啊，我发现你真的有厨师的那个样子，丽丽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不错不错不错。不错